亲的政治角色已经被边缘化了，但似乎问题并不仅止于此。外界普遍认为，王岐山似乎面临着一种政治危机。从前些日子海航被政府接管，意味着王的领地已经被侵入。有舆论惊呼，北京在使用老王警巡边的政治手段来收拾老王了。刚刚又传来更大的消息，北京高层要检他的年金了，意味着对老王的打压更进一步。网传北京市前市长孟学农微信被封号了，孟是姚一元的另一个女婿，是王岐山的连襟。有观察人士表示，结合近日与王岐山交往甚密的任志强失联的消息，中南海空有大事正在发生。据称，孟学农的微信朋友圈其中是由二三十位工会、妇联、法学界、全国政协委员会组成的。2014年中共两会上，全国政协社会与法制委员会主任孟学农在北京对记者说，微信朋友圈是为了了解涉嫌民意的渠道之一，政协委员要通过各种渠道多接地气，才能兼听则明。1949年八月出生于山东蓬莱的孟学农，其妻姚明端是中共元老姚一林之女，但孟学农的官运与连襟王岐山相比着实坎坷很多。早在2003年1月，孟学农出任北京市长，三个月后因处理当年的公共危机事件不力，引咎辞职，由王岐山接班。2007年9月，孟出任山西省长，一年后又因山西襄汾县尾矿库事故再度引咎辞职。2010年1月，孟学农出任中共中央直属机关工作委员会副书记。2012年8月，升任中直机关公务常务副书记，并兼任中直党校校长。2013年3月，64岁的孟学农出任第12届全国政协常委、社会和法制委员会主任。最近，数家海外中文媒体报道了王岐山没有有太子党背景的企业家任志强已遭秘密关押，但消息尚未得到官方证实。3月13日，美国政治学者韩连朝在推特上说，大陆朋友传来消息，任志强12日被北京市纪委留置，关押在北京郊区莽山纪委培训中心。据称是任志强好朋友的大陆民间女企业家王英也在微信朋友圈发帖说，我的朋友任志强失联了，你吭一声呀，你在哪儿呢？任志强失联引起舆论猜测，据说近日署名任志强的一篇网文是导致其失联的原因。该文题为剥光了衣服也要坚持当皇帝的小丑，这篇文章虽然全文只字未提习的名字，却再清楚不过将矛头直指习近平，甚至不留余地的炮轰习在17万人大会上的讲话，并直言这就是一位剥光了衣服也要坚持当皇帝的小丑。值得一提的是，任志强这篇文章主要批的是习近平2月23日召开全国电视电话会议，而17万人参加的那次大会中，唯一没参加的就是王岐山。任志强与中国国家副主席王岐山交往甚密，人所共知，所以任志强的脚纹意味深长。有分析说，任志强此时发文批习，如果属实，说明习近平原来的阵营已经进一步分裂，中南海各派系在为最后的一搏做准备。现年69岁的任志强是山东莱州人，他是中共太子党。任志强在北京政治圈以感言著称，2016年任志强公开驳斥习近平媒体信党的言论，批评当所有媒体都有了信并且不代表人民利益的时候，人民就被抛弃到被遗忘的角落了。据报后来获得王岐山替他解围，仍被留党观察一年。负责提起控告的博曼法律事务所在长达20页的诉讼状中，控告中国政府各卫生部门及紧急部门、湖北省政府还有武汉市政府，明知新型冠状病毒危险，同时能引发大流行，却行动迟缓，为了自身的经济利益，抱着鸵鸟心态掩盖疫情，已经并将继续造成人身伤害、死亡、心理创伤和其他损失，因此寻求数十亿美元的赔偿。本台记者试图联系该律所了解情况，但截至截稿仍未收到回复。目前在美国做访问学者的中国维权律师陈建刚告诉本台记者，中国的律师近期也发起行动，为受到中国官方防控措施损害的民众提供法律服务。没有中国人来回应这件事，一方面可能是因为信息的不通畅，国内的人看不到这信息，另一方面我觉得更主要的方面是因为中国人现在对于中国的法治已经完全绝望。陈建刚认为，如果中国民众试图起诉中国政府和相关部门要求赔偿的话，你不仅仅要面临冠状病毒，也就武汉肺炎所带来的这种损害恐惧，
而且你还要面临中国这个残暴的政府所施加的压力，就是你不仅什么得不到，而且你可能直接就被中国共产党所消灭，被中国政府所残酷的镇压。伯曼法律事务所联合创始人拉塞尔·伯曼公开向媒体表示，诉讼是一次针对世界超级大国的挑战，但中国在全球范围内引发了一场瘟疫，使美国及佛罗里达州每天都面临成倍增加的风险及伤害。旅美法律学者滕彪接受本台记者采访时认为，在中国正是因为公民没有言论自由，没有新闻自由，也没有集会游行示威的自由啊，缺少对政府任何有效监督的渠道，最基本的新闻自由、司法独立都没有，这才是肺炎在最初期阶段被掩盖的原因，然后导致后来一发不可收拾。这个政府基本上是超越法律的。美国 WSBT 电视台的报道引述伯曼法律事务所表示，若中国政府不对诉讼做出任何回应，他们有包括锁定各种银行账户以及美中之间签署的相关条约等经济手段，来确保被告遵守庭审程序。陈建刚认为，案件未来的走向取决于美国怎么样看待这起案件。美国的判决可以在世界各国可以执行的时候，我相信中国政府会把这件事当成一回事的。如果把这个案件仅仅就看成一个案件，那么按照法律来办，而不是作为一个政治事件来看待，会比较乐观一些。滕彪则分析了这起诉讼可能面对的困难。我觉得首先是面临着一个送达的问题，另外呢，如果这个案件到了法院正式成为一个案件开始审理的话，我的这个猜测是中国政府肯定会置之不理，他不会派代表或者是找律师来应付这个诉讼，等到这个诉讼结束之后，他再用他的一些外交的手段或者来谴责啊，或者是等等，这是符合他做事情的逻辑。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韩杰华盛顿采访报道。Today I am officially declaring a national emergency. Two very big words. 3月13日，美国总统特朗普在白宫玫瑰园宣布全国进入紧急状态，承诺将调动联邦政府的资源，启动500亿美元资金对抗疫情。美国疫情在三月以来出现爆发式增长，3月初仅2位数的确诊案例，但3月17日截至发稿，全美已突破3700人确诊，死亡人数达70人。白宫新冠病毒小组应对协调员比尔斯警告，一旦全美检测能力上升，确诊数字将大跳升。美国的行政及立法部门正在采取紧急行动，因应疫情。3月初，国会已通过并由特朗普签署一笔83亿美元抗疫紧急支出预算，投注疫苗研发及医疗机构。美国众议院于3月14日投票通过家庭优先新冠肺炎因应法案。国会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说 ：“The American people expect and deserve a coordinated, science-based and whole of government response. 美国人民期望也应该得到一个基于科学的、合作良好的整个政府的回应，以确保他们和亲人的安全。这个法案以保护家庭优先来刺激经济。”这个法案已经得到美国总统特朗普的支持，预计本周将在参议院通过后再由特朗普签署实行。法案的第一个亮点是对所有美国民众提供免费的新冠病毒测试。The three most important parts of this bill are testing, testing, testing. 检测，检测，检测。我们要确保每个美国人即使没有医保也能得到新冠病毒的检测。疫情在美国爆发以来，核酸检测不足的问题一直饱受美国民众诟病。主要原因，一是美国疾控中心设立了严格的接受检验门槛；第二是有能力做检测的美国实验室不足。3月15日，美国副总统彭斯在白宫记者会上承诺，借助与民间的合作，从16日开始，全美各地将有2000个商业实验室开始加入协助检测的行列，预计周末可提供190万的样本检测。这个法案的另一个亮点是对弱势群体的救助。
对低收入家庭，法案有一笔约5亿美元的经费投入母亲及小孩的食品补助计划，另外4亿美元则计划注入全美各地提供低收入家庭的食物银行。目前全美约有2200万孩童仰赖政府的补助在学校用餐。对失业人员，法案确保他们能持续提供医保，同时增加提供给各州政府的失业救助金。对于老人的协助，这个法案计划将紧急资金注入送食物给独居老人或安养中心的项目，另外还将对各州医院及安养中心机构加大安全规范。此外，法案还确保确诊或隔离以及因学校停课有照顾小孩问题的劳工可享有2周带薪病假，但仅限于500人以下的公司。华尔街日报报道称，美国国会还在拟定第3项与新冠疫情相关的法案，将着重在刺激经济及替受影响的企业纾困。此前，美国中小企业管理局已宣布挹注500亿美元的低利贷款，帮助中小企业短期渡过难关。这个规模是2019年贷款发放额度的2倍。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唐佳杰，华盛顿报道。好，欢迎回到美国之音的时事大家谈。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日前发推文称，可能是美军去年10月参加世界军运会时把疫情带到了武汉。媒体称这是北京首次将街头传闻变成了官方观点。美国国务院召见中国驻美大使崔天凯，就中方言论做出非常严厉的表态，指出传播阴谋论是危险和荒谬的。在此之前，美国国务卿蓬佩奥等一众官员以武汉肺炎称呼疫情，坚称疫情起源于中国。那么美中疫情源头争议现在升级，谁更占理？外交部发言人挑起阴谋论，个人观点还是官方授意？疫情全球扩散，中国趁机甩锅，那么这个锅能不能甩掉？我们现在呢，就来邀请专家和大家一起来探讨这些问题。在纽约通过视频连线加入访谈的是北京之春荣誉主编胡平。胡先生你好。主持人好，张立凡先生好，听众观众朋友好。好，在北京呢，通过电话连线加入我们访谈的是历史学者独立时评人张立凡。张先生您好。主持人好，胡平先生好，各位听众观众朋友好。我们欢迎两位嘉宾，同时呢，我们也欢迎听众观众及网友朋友们通过 VOA 卫视在 YouTube 上的网上直播收看并加入我们的现场讨论。我们的网址是 youtube.com/VOAChina。同时我们也欢迎大家拨打美国之音热线电话来参加我们节目的讨论。这个新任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人称战狼发言人，果然是不同凡响。他的推文让美中有关疫情源头的这个争论瞬间升级。首先我来请教纽约胡平先生，有人说赵立坚呢正在把中国街头传闻变成了官方观点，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在上个月2月8号有一个内蒙古人在网上发布就是新冠病毒是美国制造的这个视频，被中国政府逮捕判处行政拘留10天，理由是制造和故意传播谣言。可是一个多月后的这个3月13号呢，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公开讲出了类似的话，他推特上就发文说是可能是美军病毒是美军带到中国的。你看把这两件事加以对比，那真是非常讽刺。我不知道中国政府怎么才能够自圆其说啊。当然在中国确实早就有人散布病毒来源于中国啊，但是当这种言论出自中共外交部发言人之口，性质就不一样了。那又是把街头传闻变成了官方的观点，因为你外交部发言人讲话是代表中国政府的立场。如果是中国政府指责美国人把病毒带到中国，那就是非常严重的问题了。当然有人替赵立坚的话辩护说，赵立坚讲的是可能是美军把疫情带到武汉，他说的是可能，那顶多算质疑还不算指责。但是你反过来想想，如果美国国务院发言人说病毒可能来自武汉的批次实验室，那中国政府会不会认为这只是一个质疑不是指责呢？当然不会这么认为了。再要有人说呢，
赵立坚的讲话是发在推特上，所以算他的个人观点，嗯，不代表政府。可是你是外交部发言人，你这个身份就要求你准确的表述中国政府的立场，所以你公开发表个人观点就和你这个身份不相符合。再说除非你中国外交部出来公开宣布啊，赵立坚在推特上的这个讲话不代表中国外交部，不代表中国政府。可是呢，中国外交部并没有做出这么一种公开的说明，所以这个事情就变非常严重。你看，美国国务院马上就这个传召中国驻美大使崔天凯，国内的媒体呢也报道了说这个美国国务院这个传召中国大使崔天凯啊，表示就这个赵立坚的那个推特上的推文表示抗议。可是呢，国内媒体一个字也没有提崔天凯是怎么回应的，没有提崔天凯怎么反驳的，怎么反击的。那可见他没有反驳，没有反击，他没话可说啊。但是呢，关于赵立坚的他那些观点呢，那个推特还那个推文还在推特上，他的一些讲话呢，在国内仍然是在这个很广泛的流传啊。所以呢，这件事情，你就看出了中国政府依然在利用这种谣言，在这个恶化中美关系，在煽动反美情绪。这个问题是非常严重的。好的，那么我们看到美国国务院反应非常强烈，他召见了中国驻美大使崔天凯，表达强烈的抗议。国务院官员警告说，传播阴谋论是危险和荒谬的。我来请教北京张立凡先生，我们看到无论是崔天凯后来接受中国官媒的采访，还是外交部另一位发言人耿爽第二天呢，他的答记者问，好像都没有继续来炒作这个赵立坚提出的这个话题，这里有什么看点呢？反正从这个赵立坚2月24号作为这个外交部发言人亮相以后，他一直这个主持新闻发布到3月6号，然后3月12号他是说了，在推特上发了这段东西。那么但是从3月9号开始一直到现在全都是耿爽在发言，所以我们现在不知道这个赵立坚副司长目前的这个下落如何。当然也有各种的传闻，有的说他已经不是发言人了，然后我看了看呢，在外交部的网站上他仍然是新闻司的副司长，因为这个发言人不是一个正式身份。那么当然也冒出来一个新的推特账号，自称是赵立坚，然后说那个说这个才是我，说前头那个关注这个苍井空老师的那个不是我。但是实际上我看了一下呢，因为毕竟这个3月12号发布这则推特的这位赵立坚，他是实名认证的，在推特实名认证的中国外交部的这个新闻发言人，所以呢，从这个身份来讲，他的他以这样一个身份，一个官方身份发表这么一个推特，那么显然是很不恰当的，而且呢，也给中国的外交造成了非常大的被动。但是呢，现在我们看，自从疫情发生以来，中共的各个部门现在经常出现一些自相矛盾的自己打脸的情况，这个已经不是一次了，或者是朝令夕改，或者是这个人把这个人的说法改了，这种情况已经就是这种混乱的情况到底是怎么来的，我觉得我们可以推敲一下。实际上我们看这个中共最高领导人今年2月3号在中央常委会上的讲话，他里边讲到宣传战部署，而且搞宣传教育和宣传，而且要参与主动。张先生，对不起啊，张先生，对不起，您的这个您的线路不好。
您的线路不好，我们争取尽快排除您的线路故障，把您再接回来。利用这个机会呢，我来接两个电话吧。啊，先是山西的杨先生，杨先生你好，山西杨先生，你好，你好，你好，请讲。你好，能听见吗？听得见，请抓紧时间，杨先生。哎，好嘞，我只是想说一下啊，这个关于病毒从何而来，这是科学问题，容不得某些人的胡言乱语。他们想用政治问题掩盖科学问题，这是达不到的。美国这么，美国还有西方国家，还有全世界的科学家那么多，我就不相信查不出病毒的源头。就这么两句。好的，谢谢杨先生。下一位，上海唐先生，唐先生你好。我觉得争论病毒的来源啊，是那个蓬佩奥或者是这个赵立坚这些市井之徒去做的。川普总统已经说了，他和这个习主席啊都已经知道这个病毒的来源了，其实就是说不用再争论这个来源了，因为也没有什么意义。关键是中美尽快合作啊，比如说美国取消这个对中国的关税，中国呢把美债抛掉，买入美股，帮助川普稳定这个美国股市吧。合作可能比现在这种争吵啊更有意义。好的，好的，谢谢上海的唐先生。我再给大家读两段网评，选读两段网评吧。首先是 Emily Cole， 他说病毒来自美国，这就是个笑话，连国内都没有人聊这个话题。我关注的几个 YouTube 自媒体也就是一嘴带过，对付中共谎言最好的办法就是不去讨论它，让它自己和自己玩去吧。这是 Emily Cole， 但是中国良心不认为这样。中国良心说，在中国赵立坚的言论还是有很大市场的，很大一部分人都认为病毒的源头在美国，都说因为美国开始没有检测，是中国检测了才发现了这个病毒。其实这些人至今呢还沉浸在厉害了我的国的狂欢之中，以为中国的科技已经是全世界最先进的了，美国做不到，中国可以做到。我们回到我们节目中讨论吧。的确就如中方所抱怨的那样，美国官员一直认为目前这场全球流行的疫情是起源于中国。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在许多场合直呼疫情就是武汉肺炎，对此呢中国官员多次反驳和抱怨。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说呢，将这种病毒称为中国新冠病毒是绝对错误和不恰当的。我来请教胡先生，美国人的做法可能会让许多中国人感到不高兴，那您怎么看美国人的说法有没有道理？其实武汉肺炎这种说法首先是中共官媒自己说出来的，你查查去年12月31日中国新闻网和新浪网这多家官网都发布这么一条消息，标题就是武汉肺炎不能断定是 SARS，病例大部分是华南海鲜城经营户，武汉肺炎这个词儿就从这儿来的。那别人说武汉肺炎呢都是跟着中国官媒学的啊，那后来世卫组织给他改名叫什么 COVID-19 啊，可是呢那很多人叫武汉肺炎叫惯了，他就一直这么叫下来了呀。当世卫组织他是有个原则，他给病取名字都一般都不用人名地名，避免这个污名化，但这不等于说有别人用到的名字里头有人名有地名就是在污名化，那这种例子是很多的。你武汉肺炎这个名字既然是虽然是中国的官媒首先说出来的，所以这种说法绝对没有污名化的嫌疑，你总不能说中共官媒自己在污名化自己嘛，对吧？另外你说中共另外发言人耿爽就说世界卫生组织都给新型冠状病毒做了正式命名啊，可是个别美国政客不尊重科学，不尊重世卫组织的决定啊，迫不及待的把借新冠病毒对中国和武汉污名化，我们谴责这种卑劣的行径等等。他这意思就是说呢，那世卫组织都命名了就该照着世卫组织的命名去说，这话其实也不对，因为你中国政府自己也没有这么做嘛。你看看中国的官媒，包括昨天的人民日报，包括习近平的历次讲话
从来没有用那个 COVID-19 是、啊、从来都是用的还叫新冠肺炎或者叫新型冠状病毒肺炎，这也是他用惯了就这么一直用下来了嘛，这很简单一件事嘛啊，所以说呢你这个中国政府这种指责呢我觉得就毫无道理，那就第一，因为武汉肺炎这词儿就是你先说出来的，别人都跟你学的啊，这个词儿这么来呢，你原来这么叫也无非就是因为啊这种肺炎首先是发现于武汉，基于这么一个简单的事实，那美国人他用这个词儿也是跟你学的，他的意思也无非就是说这种病毒首先发现于武汉这么一个事实是一样的嘛啊，所以他这种说，当然你据说有些中国人好像对美国人的说法很不高兴，那我相信他们听了我的讲话恐怕就不会不高兴了，如果你实在还不高兴，那我就说你就该首先该批评中国政府，你就批评他，你为什么要开头要叫他武汉肺炎啊？那不是在污名化武汉、污名化中国吗？你首先得承认错误，得向武汉人民、向全中国人民道歉、认错道歉，对不对？那你这么做了，那你才有资格、才有理由去说别人呢。好的，我就说这儿先。好的，那么胡先生刚才的考证呢，很有意思。啊，考证了这个许多这个称法的源头啊，给我们提供了啊很多可以思考的东西。世界卫生组织它是以中性称呼来命名这个新冠肺炎的，可是有人也指出了，以这个起源地和流传地区为传染病这个命名的这样的先例在世界上不少，比如我们看到有西班牙流感，有日本脑炎，还有大家更熟悉的香港脚等等，可是我们并没有看到这些国家和地区人民对此有多么反感。我来请教张先生啊，为什么这一次一些中国人如此敏感？为什么这一次中国官员如此愤愤不平？这是为什么？我补充一下，你说的那个之外，还有什么埃博拉病毒也是地名，对，悉尼罗河病毒也是地名，对，然后还有什么这个几内亚蠕虫病、洛基山斑疹热、圣路易斯脑炎，还有最近发生的那个就是叫中东呼吸综合症，这些全都是地名，看这么多呢，所以这个用地名命名，或者呢就是既有一个病医学名词既有学名又有这个俗称或者约定俗称的这种名字，这个很平常，就是说大家都可以看得到一个病有不止一种名字啊。那我们中国还有一种病，地方病，是一种地方性的心肌病，叫克山病，这个大家也应该知道啊，对啊，所以我想这个不是问题。那关键是中国人不高兴，当然可能这跟民族主义的情绪有关，那么当然还有就是说中国官员对此呢比较敏感，因为武汉发生的这次疫情涉及到中国政府和武汉这个湖北地方政府的责任，由于隐瞒疫情对公众这个欺瞒公众，导致了疫病的大流行和这个向全世界传播，所以呢现在这个中国很怕这种问责。在这次这个疫情这个世卫组织正式命名之前，我在推特上也有朋友跟我讨论说到底叫什么，我说我觉得就应该叫武汉肺炎，我说就我的意思不是歧视武汉，是的啊，而是要把中国政府啊，中国政府官员的责任永远钉在这个历史的耻辱柱上，就是你们造成的，所以我觉得这样也没什么不可以。那至于说大家一般叫就叫武汉肺炎，我看现在这一次这个中国的官方抗议以后，特别是这个赵立坚这次的这个推文发表以后，现在大家反而都在管这个病叫武汉肺炎了，这就是自己给自己造成的这个打脸式的反弹，就是如此，谢谢。好的，那么我再来接两个电话，先是天津王先生，你好。那个根据我的了解啊，这个病毒好像是
源自于美国的这流感病毒吧，然后好像他们在美国又跟中国合资的一个项目是吧，然后在中国弄的，然后反正你要是追根溯源的话应该是就是美国了，嗯，那你这弄到最后大家都撕破脸皮都不好看的是不是。好的，谢谢田金王先生，您提的这个问题我们接下来马上就要讨论啊。下一位是加拿大的万先生，万先生你好。主持人你好，嘉宾你们好，胡平你好，这个我想表达一个观点，可能全宇宙都没有，这个中那个土匪政权啊，他在指鹿为马，大家看见没有，这个明显是向全世界指鹿为马，但是大家不要笑得太早，这个指鹿为马是川普开始的，这个为什么说是川普开始呢？川普说啊，这个老习同学啊，干得特别的好 ，very very very good， work very very hard。是的，他说他做得非常的好，非常的透明，非常的专业，非常，这是不是指鹿为马？嗯，是啊，这个川普先搞起来的，川普指鹿为马，导致了土匪政权继续指鹿为马。嗯，这就是。报应，好的，这是报应，谢谢，美国这个报应，好的，谢谢加拿大，谢谢加拿大万先生。下一位是湖南张先生，湖南张先生你好。喂，湖南的张先生，您在我们线上。建议啊，这个事情呢，我觉得呢，这个赵立坚这个事情呢，这弄巧成拙，现在把这个事情闹大了。我觉得他本身讲的这个事情呢。在大陆他说那个五个美军运动员呢，实际上是就在武汉那个金银潭医院，那个院长张院长呢已经去了辟谣了，已经在南方周末辟谣了，这个他们这五个人呢是得的痢疾，并不是新冠肺炎。为什么一个外交部的发言人竟然把这个谣言啊，把谣言在这个推特上去散布，那你这个公还有什么公信力呢？好的，因为这个战狼呢，他以前呢也在这个推特上散布一些这个种族言论，我听说呢是被这个前国务卿赖斯也指责过，现在呢又就是他们外交几个发言人呢都是这样人的话发言人。好的，谢谢湖南的，谢谢湖南张先生，张先生刚才点出事实，就是当初五名染病的美国军人在金银潭医院，武汉金银潭住院的时候，院长开出证明，我也看到这个报道，证明呢是一般的疟疾，啊，没有这个新冠肺炎或者是这个跟肺有关系的这样的个疾病，这一点我可以证实，因为我看到这个报道，中国官媒的报道。下一位是北京的张先生，张先生你好。哎，喂，你好。那个，我发现这个天津的王先生跟上海的唐先生，他们两个是不是，这个倒班制啊？就是反正今天我觉得这个天津的这个王先生他是反人类、反社会的啊。他一上来就敢说，据他所知怎么怎么样，就是美国传过来的病毒。当然了，他的这种心态，我觉得很多的国人都有。我觉得这个就是中国共产党的这种洗脑的这种作用啊。比如说前几天这个，赵立坚。发布这个Twitter， 然后呢国内就有很多人开始高呼，你看果然是美国。但是我们很可悲的是，中国人竟然不能用微博，竟然不能用 Twitter。然后他可以用 Twitter， 然后翻墙过去去造谣，所以我觉得这个很荒谬啊，真的非常荒谬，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考验人性的一个事情。好，谢谢北京张先生啊。另外再给大家读两段晚评，然后回到我们节目当中讨论刚才天津王先生关心那个问题源头到底在哪里。 Holy Ghost 他说，众所周知，武汉肺炎来自中国武汉，这是100%的肯定。本来赵立坚推文只是八卦级别新闻，许多美国媒体居然中招，把它提升到值得讨论的头条，搞成中国和美国各占50%的几率。这观点很有意思。下一位魏自由，武汉肺炎发生于武汉，多么明显的事实，中共非要嫁祸于美国，自说自话却不举证，纯粹就是诽谤污蔑。
美国忍声吞气干什么？川普还惦记那5000亿，美国应该抛弃顾虑，向中共国开战或者备战。中共国不怕别人讲文明，就怕别人耍流氓。对流氓国家讲道理没有用，就应该像北朝鲜、俄罗斯那样，用流氓的方法对待中共国流氓。好的，我们回到我们节目中，我们讨论起源的问题吧。许多中国网上的言论都认为，说中国炒作美国起源论并非毫无道理。赵立坚呢，我们看到他也指出，美国疾病控制中心负责人罗伯特·雷德菲尔德自己都承认，有些看上去是死于流感的美国人，其实呢，可能是死于新冠病毒。那我就来请教胡先生，不久前我们看到日本媒体也报道过这件事，那这是不是可以说美国也可能是病毒的一个源头呢？我觉得赵立坚是把美国疾控中心负责人雷斯菲尔德的话是乱引申，因为雷斯菲尔德的意思本来是这个意思，他说因为你要确诊新冠病毒不大容易，那后来才找到比较可靠的检测的方式，而这种检测的方式呢，方法呢，又不是每个地方都有很充足的供应，所以在很多国家，包括美国，也包括你封乃至于封城后的武汉中国，都可能有这种情况，就都有的人本来是得了新冠病毒，可是因为没有得到必须的检测，就没有确诊为新冠病毒，结果后来就死了，那就很多就归于其他的病了，那么这是一种情况，这种情况应该肯定是存在的，这和你明明知道是得了新冠病毒，因为得了新冠病毒而死去，但是呢，你要否认、要隐瞒死于新冠病毒，这根本就是两回事儿。雷德菲尔德讲的是头一种情况，不是后一种情况。从头一种情况，你不能推出后一种情况，所以我说这个赵立坚是乱引申，是这个逻辑混乱。当然那个日本的这个朝日电视台，他是说到在被归为流感死去的10000多人里头，他就说新冠病毒很可能起源于美国，因为去年秋天起美国就闹流感，有上千万人被感染，有10000多人死了。那么朝日电视台就推测呢，在这个被归为流感而死的10000多人中，有一部分人其实得的是新冠病毒，所以他就说呢，美国早就有新冠病毒了，美国是新冠病毒的发源地。刚才也有网友也就提出这么一种看法，但这种看法呢肯定站不住脚，因为新冠病毒的传染力比一般的流感强啊，那医生护士都会大量的中招，就算病人稀里糊涂不知道怎么回事，可是你想想看，如果一旦医生护士都大量的中招了，他们一定会非常警觉，他们一定会下功夫去查。上海华山医院这个张文宏医生就告诉我们呢，说新冠和流感不会混淆，因为你在新冠在 CT 上有非常有特征的一些表现，很容易和流感区分，所以呢，那这么美国的医生他们一定会很快的查明这不是流感，而美国呢，它是个有言论自由的国家，你政府一手遮天呢，也就是说，如果政府知道这种情况了，他想掩盖，他也不可能掩盖得住的呀。美国也会有李文亮，也会有艾芬呢，而美国的他们又不可能像中国那样遭到打压呀，所以这种情况，他根本就是。这个日本的朝日电视台那个推测本身就没有根据，而赵立坚的那个说法呢，那就更没有根据，好的，那么中国国内这个我们看到官媒和自媒体都有许多人热衷于美国过去一年那个大流感，我们来谈谈这个大流感，并且暗示呢或者明指这个流感当中有许多病例其实就是新冠肺炎。我来请教张先生，既然谈流感，我们就来谈谈流感。中国过去一年有多少人感染流感？有人说呢，说中国官媒过去在不显眼的地方曾有过报道，环球时报说过去一年呢，中国死于流感病毒的人有数万之多，有人说是8万，我不知道我记得清楚不清楚啊，这是不是事实啊？我请教张先生，其中这里边有没有可能也是新冠肺炎的病例？这个在2019年9月，柳叶刀的这个公共卫生上发了一篇论文。这篇论文呢是由复旦大学公共卫生学院于洪杰课题组
然后还有中国的疾控中心，还有中国病毒防治研究所这几个机构多位专家共同完成。这篇报告里就是明确的讲，他说从2019年1月到10月，我国报告流感发生病215.1万例，同比增加了25.2%，因为前一年是有76.5万例，逐年在增加。然后呢，具体到数字来讲，是8.8万人，就是这个中国的这个每年有超过8.8万人死于流感，80%以上为60岁以上的老年人，这个结果呢是远远高于官方发布的数据，那当然这个我觉得这个是不是刚才我们也谈到这个中共官方一直说在这个给这个赵立坚补台的时候一直说我们要相信科学家的判断，我想呢我刚才讲的就是拿出一个科学家的判断来说这个问题，当然这个而且这个流感跟这个新冠病毒或者叫武汉肺炎这是两种病，就是刚才胡平先生也已经讲了，那当然去年我们知道这个美国从9月到这个今年1月是有1300万人感染，1.2万人住院，死了6600人。然后你看，我也爱看数字啊。世界卫生组织说呢，这个流感每年可导致5%-10%的成人和20%-30%的儿童发病，全球约有10亿人感染流感，大多数为轻症。然后这个重症病例大概300-500万，死亡病例29万-65万。所以从这个数据，从统计数据也好，还是从这个科学家的研究来讲，这个两种病它不是一回事儿。新冠肺炎就是新冠肺炎，这个流感就是流感。然后中国流感的这个死亡的平均数8.8万。这个数也摆在这儿了。我们为什么要把中国流感也提出来？就是说呢，许多中国官媒有意无意的，或者这个就把这件事把美国过去一年流行大流感这个事和新冠肺炎扯在一起。那么我们就看一看，是不是世界上只有美国这个有这个大流感的这个流行，中国就没有？所以中国这一次新冠肺炎的这个病毒的这个我们提出中国流感这个问题呢，可以有助于我们去理解新冠肺炎的这个疫情的源头。那么这一次让美国极为恼火的呢，是中国挑起了阴谋论。你说它大流感无所谓，是不是？中国也有大流感，但是呢，美国特别恼火的是中国这一次他挑起阴谋论。赵立坚他援引加拿大一家著名的阴谋论网站叫 Global Research 这样一篇文章，力图就证明呢，说是美国军方的细菌武器病毒泄露来导致新冠肺炎疫情，然后由参加武汉军运会的美国军人将病菌带到了武汉。我来请教胡先生，您看这种可能性有多大呢？我觉得这种可能性根本不存在。赵立坚援引加拿大那个网站的文章，他逻辑无非就是这样的。他说：“你看，人家西方自己都承认，这个东西是美国带来的了啊。那西方是有言论自由啊。你看，我们知道，在美国一直到现在都还有人说911是 CIA 策划的呢。那你不能说，你看他连他们美国人都承认911是 CIA 策划的了，可见911就是 CIA 策划的。所以你这个赵立坚把这个加拿大网站的文章作为依据，那根本是站不住脚的。那我们再看这个网站本身，他那篇文章呢，其实他也没提出拿出依据来，他只是谈到了就是早先这个美国一家这个军事生化实验室他就说那个这个病毒可能是从那儿出来的另外这个作者你一查呢，他也是个商人，
另外，他原来当过上海复旦大学的客座教授。嗯。至于这个参加军运会，赵立坚所说的参加这个病毒是由参加武汉军运会的美国军人带到武汉的这种说法，那刚才你和一个网友都谈到，其实早在今年2月3号的国内的南方人物周刊上就有文章就是驳倒了，因为那个南州那篇文章就说军运会呢确实有5个外籍军人运动员患病，但是患的是疟疾，和新冠肺炎无关，而且这5个人呢还不能确定就是美国的军人啊。你再说起来呢，就上海华山医院的张文宏医生早就讲过了，早就反驳过这种可能是来源病毒来源美国这种说法。他说中国只有武汉最先出现了这种新的传染病，如果是外边传到中国来，那就应该是几个城市中国城市同时发生，而不会有时间先后。嗯，这是其一。第二呢，你说如果你说啊是这几个美国这个美国军人只去了武汉，因此只给武汉带去了病毒，那这话也不对，因为这些美国军人是来自美国，他又回到美国，那么他们在美国就应该同时甚至更早他就爆发疫情了。嗯，可是当时美国没有爆发这个新冠病毒的疫情。嗯，我们这儿还不说这些人来来往往旅途中要坐火车要坐飞机坐汽车，那还会感染很多很多的人，那就会引起很多地方的这个疫情的爆发。嗯，当然也有人说呢，就像刚才网友也提到了，包括日本那个电视的那个观点，就是其实美国早就爆发疫情了，只不过当时呢他们误以为是流感，不知道是新冠病毒，那么这种说法当然也不成立。刚才我也提到，因为就是新冠病毒的传染力很强，连医生护士都会中招啊，所以如果大量的医生护士这个被感染上了，他们一定会警觉，一定会下岗查啊。而且张文宏医生也谈到这两个新冠和流感呢是很容易区分开来的。嗯，美国医生应该很快知道是到底是怎么回事。那最后一种说法就是说，其实美国人早就知道在美国爆发了新冠病毒的疫情，但只不过呢把它隐瞒下来了。这个我们大家知道，在这么一个言论自由的一个国家啊，在政府的权力受到这么多限制的国家，这种情况根本就是不可能发生的啊。好的。至于你还要说什么啊，好像是这个美国方面有谁故意制造病毒，然后故意让一些美国人借着到武汉参加军运会的机会把病毒带到中国来，故意放毒毒害中国人，那就更荒谬了。那你根本就不值一驳了。好的，那么既然谈到阴谋论，我们也看看针对中国的阴谋论。美国国务院官员就警告中国说，传播阴谋论呢是危险和荒谬的。这就让人联想起武汉恰好有一个病毒研究所，武汉疫情发生初期呢，许多人曾经爆料说石正丽主持的这个研究病毒泄露才导致疫情的发生。我来请教张先生，不知道美国有没有人炒作中国的阴谋论？我们看到有个别国会议员以及特朗普总统的前白宫顾问班农先生，好像他说过这方面的事情，但是据我了解，至少美国官方的主流观点没有。您看是不是这样？我首先更正一下，我刚才念的数据有错啊。嗯，一个是美国至少有1300万人感染流感，嗯，其中12万人住院接受治疗，嗯，这个我刚才念错了。还有一个念错的地儿就是，2019年1到10月，我国报告流感发病是215.1万例，嗯，同比增加了252%。谢谢，这我老眼昏花。谢谢您的更正。我接下来回答您的问题。嗯，就是说，关于阴谋论啊，我们首先要分清，什么是官方的阴谋论，什么是非官方的阴谋论。我觉得至少从赵立坚的这个身份来讲，那么当然他是外交部的发言人，所以呢，不能不把他，作为一种官方的观点来发表。来判断。虽然现在也出了不少解释，比如像这个有一位这个国际问题专家叫石英红，他就说呢，说赵立坚讲的是他个人见解啊，那么他也是主张要用这个世界各地的科学家来决定
他的说呢，他就说赵立坚的说法只会为美国鹰派提供弹药，又认为现在两国首要任务是遏制病毒并确保经济。我觉得这个呢是代表了中国体制内一些头脑比较正常的人的观点。嗯，但是现在确实我们看到呢，这个炒作阴谋论现在是普遍的在发生，就是说我们已经看到一段时期以来都是如此，甚至于比如说一些微信群，我的同学群里头都有这种说法。那这种说法我觉得也符合现在官方的这种宣传战的策略。嗯，就我刚才提到，后来声音这个没有了，我就没接下来讲。就是说呢，这个中国领导人其实在2月3号的时候已经表达了这样一个意思，就是说要占据主动，要有效的影响国际舆论，那么要主动的回应国际关切，要讲好中国抗击疫情的故事。嗯，哎，然后还谈到要全面做好同疫情防控有相关的外交工作。那从我想，可能这个这一类的这个就是像赵立坚，他可能就是属于揣摩了领导人的意图以后，他抛出了这么一个阴谋论。但我们没有看到就是美国官方有这样的表达啊，至少我是没有看到。我只看到就是哎，这个贵国的总统说这个习主席和我都知道这病毒是怎么回事。那他到底怎么回事？这个实证力一直以来是一个这个大家聚焦的一个焦点。嗯，那么当然比较早被披露出来的就是他在这个一个著名的国际期刊上，就《自然医学》，他这个发的一篇文章，2015年就发了，叫《一个类似 SARS 的蝙蝠冠状病毒群》。显示了人类出现的可能性。但这篇文章呢，他也不是主要作者，这个确实是有中美合作的这么一个项目，他就是说分离出了一种人畜共患的冠状病毒基突蛋白的嵌合病毒。嗯，嵌合病毒什么意思？那么好像是一种基因工程重组的病毒，我们查了一下也是确实如此。那这个东西据说啊，据这个论文讲，石正丽提供了叫 SHC014 基突蛋白序列以及质粒，就是啊质量的质，颗粒的粒。嗯，就是说现在我们搞不清楚啊，就是因为毕竟这个外交部发言人说1月3号开始中美就在这个问题上就是互相这个中国就向美方在通报。嗯，那么也有说法说美国后来在2015年这个工作中间就叫停了这个项目。嗯，那么但是中国是不是还继续在进行这样的项目，以及最近这个报道中这个中国有一些在美国工作的科学家偷走了这个病毒样本。嗯，这些我觉得需要思考。好的，谢谢。那么今天我们时事大家谈讨论呢到这里就结束了，时间关系我们不能一一宣读网友们的所有评论以及回答网友们提出的所有问题。感谢张立盘、胡平先生参加我们的节目。我们时事大家谈呢是一个自由的论坛，嘉宾听众观众发表的都是他们个人观点，不代表美国之音。明天时事大家谈关注热点话题，听信中共宣传疫情好转，海外华人回国挤爆机场。此外呢，也请关注我们的美国的观察节目。好的，我是许波，我们下次节目再会。亚太报道，各位听友早上好，今天是北京时间2020年3月17号星期二，我是佳远。今天亚太报道的主要内容有：美国律师提集体诉讼状告中国防疫不力，引发世界大疫情。大批海外华人返回中国躲避瘟疫，需自费集中隔离14天。中国经济数据跌破纪录，美国该不该放中国一马？
伊朗因新冠疫情特赦囚犯，中国会吗？美国防疫措施接二连三，优先救助的人是谁？美国学校停课后，贫困学生的午餐会停吗？以上就是这次节目的主要内容，下面就请听详细内容。源自中国武汉的新冠病毒疫情正在全球蔓延，美国一家律师事务所日前代表委托人向佛罗里达南区联邦法院提起集体诉讼，状告中国政府防疫失败，造成新冠病毒疫情危及全球。请听本台记者韩杰的报道。负责提起控告的伯曼法律事务所在长达20页的诉讼状中，控告中国政府、各卫生部门及紧急部门、湖北省政府还有武汉市政府，明知新型冠状病毒危险，同时能引发大流行，却行动迟缓，为了自身的经济利益，抱着鸵鸟心态掩盖疫情，已经并将继续造成人身伤害、死亡、心理创伤和其他损失，因此寻求数十亿美元的赔偿。本台记者试图联系该律所了解情况，但截至截稿仍未收到回复。目前在美国做访问学者的中国维权律师陈建刚告诉本台记者，中国的律师近期也发起行动，为受到中国官方防控措施损害的民众提供法律服务。没有中国人来回应这件事，一方面可能是因为信息的不通畅，国内的人看不到这信息，另一方面我觉得更主要的方面是因为中国人现在对于中国的法治已经完全绝望。陈建刚认为，如果中国民众试图起诉中国政府和相关部门要求赔偿的话，你不仅仅要面临冠状病毒，也就武汉肺炎所带来的这种损害恐惧，而且你还要面临中国这个残暴的政府所施加的压力，就是你不仅什么得不到，而且你可能直接就被中国共产党所消灭，被中国政府所残酷的镇压。伯曼法律事务所联合创始人拉塞尔·伯曼公开向媒体表示，诉讼是一次针对世界超级大国的挑战，但中国在全球范围内引发了一场瘟疫，使美国及佛罗里达州每天都面临成倍增加的风险及伤害。旅美法律学者滕彪接受本台记者采访时认为，在中国正是因为公民没有言论自由，没有新闻自由，也没有集会游行示威的自由啊，缺少对政府任何有效监督的渠道，最基本的新闻自由、司法独立都没有，这才是肺炎在最初期阶段被掩盖的原因，然后导致后来一发不可收拾。这个政府基本上是超越法律的。美国 WSBT 电视台的报道引述伯曼法律事务所表示，若中国政府不对诉讼做出任何回应，他们有包括锁定各种银行账户以及美中之间签署的相关条约等经济手段，来确保被告遵守庭审程序。陈建刚认为，案件未来的走向取决于美国怎么样看待这起案件。美国的判决可以在世界各国可以执行的时候，我相信中国政府会把这件事儿当成一回事的。如果把这个案件仅仅就看成一个案件，那么按照法律来办，而不是作为一个政治事件来看待，会比较乐观一些。滕彪则分析了这起诉讼可能面对的困难。我觉得首先就面临着一个送达的问题，另外呢，如果这个案件到了法院正式成为一个案件开始审理的话，我的这个猜测是中国政府肯定会置之不理，他不会派代表或者是找律师来应付这个诉讼，等到这个诉讼结束之后，他再用他的一些外交的手段来或者来谴责啊，或者是等等，这是符合他做事情的逻辑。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韩杰华盛顿采访报道。世界各国新冠肺炎疫情突破7万例，中国设置防控壁垒，
北京市政府宣布，从星期一凌晨起，所有由境外进京的人都必须送至集中隔离点接受14天的隔离观察，费用自理。请听本台记者乔龙的报道。北京本周日宣布，所有由境外进入北京的旅客必须接受14天自费隔离。北京市政府副秘书长陈蓓当天下午在北京疫情防控发布会上说，从3月16日零时起，所有境外进京人员均应转送至集中隔离点进行14天的隔离观察。集中观察点将配置专业医护和工作人员。对于虚报信息，陈蓓说，隐瞒病情造成疫情传播的人员将依法依规追究责任，并纳入信用体系。周日当天，北京市所有国际航班均统一停靠首都机场的D区处置专区，旅客量完体温安检后，再统一接驳至新国展中心，交由北京各区统一送回住所或隔离点。整个过程估计至少要4个小时。北京机场一员工秦女士当天对自由亚洲电台说，最近每天迎来众多回国躲避瘟疫的中国人，政府要求各地政府驻京办人员在机场接待当地人员，包括仔细询问抵赴旅客的境外状况，如有无接触确诊患者等。有很多从海外回来的中国人，他们听到中国的疫情现在受控，增长都是单位数字，目前英美啊、欧洲啊反而疫情开始扩散，居住在海外的中国人现在纷纷就往回飞，回来的必须要隔离14天。与此同时，中国国内多地正在加大对来自海外人士的追查，担心海归者隐瞒行程或发热咳嗽等。网民提供给本台的一段视频中，一疫情监督员正在交接班，说小区内有官员子弟隐瞒疫情。咱们手里边136个在国外，咱们这个院里边很多，好多人撒谎，你知道吧？咱们要严格弄，好不好？严格起来啊！进来之后，居委会包括社区的民警要求处理，现在已经报到北京去了，从二里从这边回来，这个老干部的子女隐瞒。河北省唐山市上周五发出通告，对入境人员刻意隐瞒接触史、旅居史、故意谎报病情或拒不执行疫情防控措施、引起新型冠状病毒传播或者有传播危险的，依法追究其法律责任。同时，他们一旦感染新冠肺炎，所有的相关治疗费由本人承担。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网站信息，截至周日13点，全球累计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已经达到15000多例，扣除中国的8万多例，全球其他地区确诊病例已经超过71000例。上周六，北京单日新增报告境外输入确诊病例5例，疑似病例8例。北京海关已经要求入境人员需依法主动如实填报健康声明卡，如有隐瞒或虚假填报，将被依法追究相关责任。过去一天，中国新增16例新冠肺炎确诊个案，除了湖北武汉4例，其余12例都是输入病例，死亡14人，患者全部来自湖北。湖北居民毛先生对本台说，当前主流媒体所宣布的新增病例为零，或者说逐步减少，我是不太相信的。因为昨天的武汉市就有4支医疗队经过休整之后重返武汉，如果真的是按他们所宣传的新增病例为个位数的话，有必要还有4支医疗队重返吗？据北京日报周一报道，17年前为了有效控制 SARS 疫情，北京在7天内建成的小汤山医院创下世界医院修建速度记录。目前小汤山医院所有的医疗设备已经就位。自由亚洲电台记者乔龙香港报道。据中国政法委官方消息，截止到3月5号，
武汉市内监狱、公安看守所、未成年犯管教所、养老院、福利院、精神病院等特殊场所，累计确诊新冠肺炎病例1795人，疑似164人。中国监狱系统的防疫治疗到底存在着多大的风险和漏洞呢？以下是本台记者薛小山的报道。在武汉指导抗疫的中共中央指导组副组长陈一新要求湖北省武汉市有关单位把监狱、看守所等特殊场所疫情防控作为近期的重中之重。中国首次系统公布监狱内感染情况还是在二月底。截至二月二十五日，湖北、浙江、山东三省的五个监狱共确诊了病例555例。南洋理工大学的中国项目研究员杨子上周在外交学人发文分析了中国监狱系统的疫情防控漏洞。他指出，武汉刑满释放人员黄某英离汉进京事件之所以受到万众瞩目，是因为他把病毒带到了首都。类似黄的例子在全国到底还有多少？他通过电邮告诉本台，整体管控并不是像官方所说的那样严密，具体操作细节也有不少漏洞。与此同时，伊朗为避免新冠病毒的群聚感染，已经释放了大约7万名囚犯。中国人权律师谢燕义近日上书中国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栗战书，要求他依照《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第67条规定，尽快作出释放以及赦免政治犯、特赦普通刑事犯的决定。谢燕义指出，天下大赦自古有之，全世界包括中国，哪怕是这个封建帝制专制皇权时期，也有这个实行仁政德政的这种。为什么古人这么做呢？孔子说过一句话，叫做祸罪于天，无可导也。出现这些瘟疫也好，或者灾难也好，是需要我们反思的。可能我们就是因为道德沦丧啊，缺乏这人道思维、文明的思维和法治的思维。唐太宗李世民于贞观六年将300多名死囚放回家探亲，结果犯人全部按期归来，李世民遂赦免了他们。诗人白居易就此写下了怨女三千出后宫，300囚徒来归狱的诗歌，来歌颂贞观之治。李世民的行为让谢燕义非常的感佩。仁政和善政啊，实际上是达成了朝野的互信。广施仁政其实也是积功累德，我觉得也为这个社会的未来的转型呢，也是点滴的累积善意。谢燕义解释说，按照国际惯例，一般分为政治特赦和自然灾害特赦。国家可以在战争、瘟疫等特殊条件下行使特赦，保护没有话语权的被羁押者。据新华社消息，1949至75年期间，中国先后进行过7次特赦。最近的一次特赦是在2015年，习近平在中国抗日战争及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70周年之际，对4类服刑罪犯予以特赦。中国公益人士杨占清曾因参与就业反歧视维权工作，被关在郑州市第三看守所。杨占清认为，超高的人口密度、恶劣的通风、极低的免疫力都加剧了交叉感染和大爆发的风险。这个人群其实风险最大的人群，并且出事了之后基本上就是会要捂着拦着，到时候可能说到其他病死了。据他的描述，15人铺位的房间让睡34个人，剩余5个铺位要给19个人睡，只有牢头和有关系的人可以一人睡一个床铺，他们甚至没有汤勺和免费的厕纸。此外，每个楼层一个医生要照看500-600个犯人，还有人因为要求看医生而被牢头拳打脚踢。杨占清说，里面10个人有8-9个都长期生病，他在重感冒时也不敢吃药，因为药非常的脏。因为那个药很脏的，医生问了8-9个人之后，有高血压的、糖尿病，还有比如说感冒发烧的、拉肚子。那他问完之后，他就把这8-9个人的药拿出来，也没有独立包装，直接搁着那个铁门送给弟弟那个牢头手里面，牢头呢随手就装到口袋里，然后他就凭印象，就这个是感冒的，这个是发烧的，然后给你分。他那个手也是不经常洗的，口袋又那么脏。三月十六日，长沙赋能案程渊、刘永泽、吴葛建雄三人的6位辩护律师全部被解除了委托关系，三人目前被关在长沙市国安看守所。疫情爆发以来，程渊的妻子施明磊非常担心丈夫的健康。她在年后送去了75只一次性医用口罩、酒精棉片200片，但是在物资整体紧缺的情况下，无法确认看守所是否已经如数将之送给程渊。2019年7月22日之后，她再未见到程渊，甚至不能和他通话。
施明磊说，我们至少可以选择我出门要不要戴口罩，我至少可以选择我不出门，然后或者我可以选择说啊，好，那我干脆网上下单买东西，用美团外卖来给我送东西。他们失去自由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下面，他是没有任何选择权的，那就是被动等死啊。现役指出，中国监狱里的犯人只要有一个被奴役，那么所有人都不自由。这次疫情中的公众反应，包括对医生李文亮的哀痛，都体现出人性的复归。关注他人的生命健康安危，就是关注我们自己和子孙后代；关注他人的不幸，就是关注我们自己的不幸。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薛小山，华盛顿报道。经历了超过两个多月的武汉肺炎疫情，中国经济处于休克状态。最新公布的数据显示，不论消费、工业生产还是房地产投资，跌幅都破了纪录。详情请听本台记者乔龙的报道。在突如其来的新冠疫情下，中国今年一二月份的经济指标全线急降。中国统计局本周一说，会出台更大力度的对冲政策，努力把疫情的影响降到最低，努力完成今年的各项目标任务。今年头两个月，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按年显著减少 20.5%， 跌幅是1998年有记录以来最大，亦显著超过市场预期的跌 4%。 规模以上工业增加值亦由升转跌，按年回落 13.5%， 同样都是记录新低。至于首两个月固定资产投资，出乎预期按年减慢 24.5%， 是有记录以来首次出现按年倒退。国家统计局公布，今年首两个月全国房地产开发投资按年跌 16.3%， 房屋新开工面积按年跌 44.9%， 两者都差过去年全年水平。中国金融学者贺江斌当天接受本台采访时表示，出口投资及消费带动经济增长的三驾马车已经停步。出口是下跌了 15.9%， 消费是下降了两成，投资同比下降了 24.5%， 对这中国的经济特别是二月份下滑的更比较厉害，包括新车销售用电量下滑了 8.2%，可能这今年的二月份的 GDP 有可能会出现负增长。另一方面，二月城镇调查失业率较去年十二月升1%，亦是有记录以来最高。贺江斌说，调查失业率首次突破6%，达到6.2%，这也是停工造成的。即便是三月正常的复工，有很多地方特别是湖北省的，他外出务工可能更加谨慎。经济数据如果要企稳，就是服务业正常的开工以后可能会有所好转。国家统计局新闻发言人毛盛勇表示，企业复工复产的进度在加快推进，所以三月份应该和一至二月份比应该会有一个明显的起色。有经济师指，中国内地经济活动已经见底，但三月份的经济数据仍有机会出现负数。中国经济和社会评论家龚生利对本台表示，政府必须解决生产与市场两大问题才能走出困境。他说，今年上半年政府必须解决生产链的问题。第二个就是中期大概是八月份左右要解决的市场链，比如中国和欧洲、中国和美国、中国和东南亚地区市场链。新冠疫情啊，是全球的生产链、市场链都中断。第三个就是刚才金融，这个链要接上以后，可能比生产链和市场链更难。北京大学经济学院毕业生方平对本台说，目前的经济形势非常糟糕，胡锦涛时代留下的40000亿基本上到现在已经，我个人认为可能已经是没有了，甚至可能是在负债。因为没有一个明确的统计数据，但是我觉得这个几年的这种花钱的状况，包括一带一路啊、高铁啊等等这些投资。据新京报三月上旬报道，截至3月6日，已至少有23个省市发布了投资计划清单，总投资额达47万亿多元。龚生利说，中国的 GDP 逼近100万亿人民币，而人民币 M2 则突破了200万亿元。
也就是说1971年中国至今是用200万亿人民币才创造拼得了100万亿的全国财富。他质疑各地政府如何拿得出这么多的钱。自由亚洲电台记者乔龙，香港报道。新冠疫情对全球经济的冲击已经变得越来越明显，美国、英国、韩国等国纷纷降息以应对疫情对市场环境的影响。也有消息传出，美国正在考虑调整对中国商品加征关税，缓解美国商界和消费者的压力。那么美国会不会在此像是放中国一马呢？以下是本台记者加奥的报道。继本月初紧急下调基金基准利率后，美联储周日再度大幅下调利率，使其回落到0%到0.25%的区间，持平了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袭来之际的零利率。此外，韩国央行周一决定将目前的基准利率下调 0.5% 至 0.75%，这是韩国基准利率史上首次跌破 1%。 同日，新西兰央行也宣布将官方现金利率下调至 0.25%， 创下历史新低。在各国纷纷采取货币刺激措施缓解新冠疫情对本国经济冲击的背景下，美国政府也释出信号，他们正在考虑取消对部分中国商品加征的关税，以帮助美国更好地应对新冠疫情对本国市场带来的影响。但有迹象表明，全面取消中国商品关税并不在华盛顿的考虑范围之内。美国财政部长姆努钦上周五对媒体表示，相对于全盘撤销关税，当局计划对特定商品采取关税豁免措施。上周，特朗普政府分两轮宣布，他们已经豁免了一些中国制造的医疗用品的关税，包括手术服、口罩、乳胶检查手套等等。旅美经济学者陈小龙指出，美国政府当下并不应该对第一阶段美中贸易协议的内容做出重大调整，因为这只会加剧美国企业对中国劳动力和消费市场的依赖。从长期趋势来讲的话，我不认为应该把这个中美贸易谈判已经确定的一些基本的关税方面做大幅度调整。但是呢，短期内对一些对美国抗疫有用的一些产品是应该做调整的。不过，美中贸易战的大棒再加上新冠疫情的冲击，让美国商界承受了巨大压力。在不少企业看来，只有全面取消中国关税，他们才能立刻获得一些喘息的余地。美国商会、美中贸易全国委员会等大型商业团体纷纷呼吁美国政府永久撤销对中国商品加征的关税。尽管美国此前取消了对部分中国商品拟征的关税，但美国目前仍在对价值3700亿美元左右的中国进口商品加征不等关税。美国海关和边境保护局的数据显示，在过去20个月里，依据美国政府对中国启动的301调查，美国进口商被要求支付超过480亿美元的中国商品关税。美国经济学家、投资银行家卜若柏周一对本台记者表示，中国政府对新冠疫情蔓延全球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华盛顿不应在这个时候反而对中国示好。问题的关键在于，鉴于中国是这场灾难的源头，美国应该在这个时候给中国一个喘息的机会吗？换言之，美国应该对中国造成的这场灾难为中国洗地吗？尽管美国商界对削减中国关税的呼声很高，一些对华强硬派人士认为这只会让中国占便宜。美国白宫贸易顾问纳瓦罗近日对路透社表示，当局并没有在讨论取消关税，这条消息仅仅是一些急于输出美国工作岗位以从中获利的华尔街人士散布的假新闻。就连中国官员都毫不掩饰新冠疫情对本国产业带来的机遇。中国工业互联网研究院院长徐小兰本月初发文说，基于中国的体制优势、较完善的基础设施和巨大的消费市场，再配合信息技术驱动的升级，在后疫情时代，中国势必会加快数字化转型速度，包括 5G、工业互联网等产业。经济学家陈小农指出，在这个全球经济的重要拐点，美国政府绝不能通过再次放中国一马的方式，纵容美国企业在产业链问题上一错再错。经济全球化变成了一国化，那么当时美国公司的选择是中国最好，我们全搬中国去，你去我也去，大家凑热闹，然后就会发现说对美国经济不但构成了相当大的冲击，而且呢，对美这些公司自己也造成很大冲击，他们最后发现说他们承担不了风险。美国财政部长姆努钦近日还表示，他们会考虑对一些受新冠病毒冲击最大的美企实施额外关税豁免措施，对这些公司各自面临的问题，他会与特朗普总统保持沟通，并采取适当行动。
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加奥华盛顿报道。美国政府对此波疫情的反应过慢备受批评，在总统特朗普宣布全国进入紧急状态后，联邦政府、国会和美国民间的力量如何联合起来填补防疫的漏洞呢？资源动员起来之后，又会优先救助哪些群体呢？以下是本台记者唐佳杰的报道。Today I am officially declaring a national emergency. Two very big words. 3月13日，美国总统特朗普在白宫玫瑰园宣布全国进入紧急状态，承诺将调动联邦政府的资源，启动$500亿资金对抗疫情。美国疫情在三月以来出现爆发式增长，三月初仅两位数的确诊案例，但3月17日截至发稿，全美已突破3700人确诊，死亡人数达70人。白宫新冠病毒小组应对协调员比尔斯警告，一旦全美检测能力上升，确诊数字将大跳升。美国的行政及立法部门正在采取紧急行动因应疫情。三月初，国会已通过并由特朗普签署一笔$83亿抗疫紧急支出预算，投注疫苗研发及医疗机构。美国众议院于3月14日投票通过家庭优先新冠肺炎因应法案。国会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说， The American people expect and deserve a coordinated, science-based and whole of government response. 美国人民期望也应该得到一个基于科学的、合作良好的整个政府的回应，以确保他们和亲人的安全。这个法案以保护家庭优先来刺激经济。这个法案已经得到美国总统特朗普的支持，预计本周将在参议院通过后再由特朗普签署实行。法案的第一个亮点是对所有美国民众提供免费的新冠病毒测试。The three most important parts of this bill are testing, testing.检测检测检测，我们要确保每个美国人即使没有医保也能得到新冠病毒的检测。疫情在美国爆发以来，核酸检测不足的问题一直饱受美国民众诟病。主要原因一是美国疾控中心设立了严格的接受检验门槛，第二是有能力做检测的美国实验室不足。3月15日，美国副总统彭斯在白宫记者会上承诺，借助与民间的合作，从16日开始，全美各地将有2000个商业实验室开始加入协助检测的行列，预计周末可提供190万的样本检测。这个法案的另一个亮点是对弱势群体的救助。对低收入家庭，法案有一笔约$5亿的经费投入母亲及小孩的食品补助计划，另外$4亿则计划注入全美各地提供低收入家庭的食物银行。目前全美约有2200万孩童仰赖政府的补助在学校用餐。对失业人员，法案确保他们能持续提供医保，同时增加提供给各州政府的失业救助金。对于老人的协助，这个法案计划将紧急资金注入送食物给独居老人或安养中心的项目，另外还将对各州医院及安养中心机构加大安全规范。此外，法案还确保确诊或隔离以及因学校停课有照顾小孩问题的劳工可享有2周带薪病假，但仅限于500人以下的公司。华尔街日报报道称，美国国会还在拟定第三项与新冠疫情相关的法案，将着重在刺激经济及替受影响的企业纾困。此前，美国中小企业管理局已宣布挹注$500亿的低利贷款，帮助中小企业短期渡过难关。这个规模是2019年贷款发放额度的2倍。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唐佳杰，华盛顿报道。新冠肺炎疫情不止在中国造成学生学习受到阻碍，美国多个州这个星期也开始停课不停学的措施。美中两国在疫情期间如何做到孩子们的学习不间断呢？请听本台记者郑重生的报道。医学生上网课有多难？这是日前中国社交媒体微博上的热门话题关键词。事情起源于一字名叫刘月的妇产科护理学老师。他说自己试着从 QQ 上讲课，不到2秒钟就因为内容涉黄遭封号。刘月后来在微信上说，猜测是因为自己提到了外生殖器解剖一词才遭封号。但他指出，自己教妇产科，这个如果不能讲，那你让我讲啥？估计所有的专业医学名词都涉黄。他作为一个老师的哭笑不得，这也正是许多中国学生上网课的艰难处境。有分析认为，像刘月这样的遭遇，应该是遭到了人工智能机器人审查导致，把正常的医学叙述当成敏感词封掉。
中国教育部声称在新冠肺炎疫情当下停课不停学。不过美联社日前报道，大疫当前的中国网络教学言论审查丝毫没有松懈，甚至更严格。报道引述一位在东北教历史的王姓老师说，事先录制的教学视频，老师为了应付繁琐的网络审查，工作量反而大增。他必须将整堂课预计要讲授的内容逐字逐句写出来，让校方行政人员检查。视频中说的每一个字都需经过审核。王老师还说，他的另一名教政治的同事只是将含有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这一个标题的教材要透过社交软件传给学生，即使这是已故前领导人邓小平说过的话，在没有任何解释之下，文件无法发送，就更不用说线上直播历史网课时黑屏是常有的事儿。大家听一下声音，声音还可以吧？老师测试声音可以，但内容就算无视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上任后要求的七不讲，有时候也不一定就能讲。中国科技发展跑得快，有微信、QQ， 各个学校自己的线上教学平台，或是业界开发的在线教学应用程式，例如阿里巴巴的钉钉在线课堂，但软件也就是教学内容处处受限，没有言论自由的外溢效应延伸到中国教育领域，这和美国在疫情当下的教育应变大不相同。以新泽西州为例，当地和美国许多州一样，这周起停课。不愿透露姓名，在新泽西州一所中学担任副校长的华裔 M 女士就告诉自由亚洲电台，学校暂停上课两周前已经先发给学生书面作业，目前没有线上教学，接下来会考虑不同备案，有少数学生还没拿到纸本作业的，学校会负责送到家中。同样在新泽西州，每所学校的做法都不同。他说，美国的停课不停学该如何执行，各个学校享有高度自主权。美国和中国不一样的可能就是不一刀切吧，不一刀切就是根据你这个学期你自己做决定，连这个有的学校要关到三月底，有的学校甚至要关到四月底，需要州里头给一个明确的指定。美国停课时间不一之外，和中国一些穷乡僻壤的孩子有相似处境的是美国的贫困家庭学生。同样面对教育资源不足，美国的低收入家庭学生平时可以在学校享受免费营养午餐。那么学校停课怎么吃饭？M 女士说，在她的学校停课期间，午餐仍然会继续对需要的学童发放，这在美国其他很多地方都一样。另外，由于一些贫困家庭可能没有互联网或是电脑，无法参与网上授课，一些地方政府，比如弗吉尼亚州的费尔法克斯郡，就通过有线电视频道给小学生上课。另一方面，美国民间力量快速动起来，不夜城的纽约市这周也开始停止上课。纽约市的布朗克斯区就有民间发起为孩童送餐的计划。我爱我社区计划负责人罗顿就告诉自由亚洲电台，希望由下而上的力量能帮助社区中的弱势群体。这是一个小型的计划，我们希望尽可能协助需要的人。除了布朗克斯无家可归的人之外，我们得找到那些需要帮助的孩子们在哪儿，包括资金、食物、物流，甚至是装食物的容器。我们正一一组织起来，希望能由下到上，让政府也知道这些孩子们需要帮助。就像湖北有在送医护人员上下班的志愿者，有帮忙送餐的快递小哥一样，美国民间社会在没有政府组织或指令下也纷纷动起来。美国人民的善心捐赠不需要经过美国红十字会，可以直接抵达社区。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郑重生，华盛顿报道。台湾的新冠肺炎疫情15号、16号两天一口气暴增了14起境外移入的个案，也让台湾确诊病例升为67例。因此，台湾将对非必要即前往最高级景区区的旅游的民众寄出了法则。以下是本台记者黄春梅发自台北的报道。台湾16日新增境外移入病例，有欧洲和菲律宾等国的旅游史。其中特别的是，前一天已经有两位从土耳其返台的感染者，第二天同团15人，再传3人确诊，一个旅游团就有5人中标。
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表示，一团15个人去那边，中了5个人，比他全跟他全国一样多。那其实大家想想看，这种可能性是几乎是没有嘛。也有很多的区域，事实上是没有检验，或是有检验，并没有把真实的情况，来揭露。对于已经提升至第三级警告的国家，如果还执意前往，台湾将加码祭出严厉的3个法则手段。那我们会加征必要的费用，从上面所产生的一些相关的这些费用，我们要直接跟他来收取。另外15日新增的一名个案在外商金融业服务，因为出国旅游回来对公司隐瞒行程，骗公司他是国内旅游而继续工作参加金融业活动。在台湾的金管会保险局16日发出重要通知，各保险公司董事长总经理要遵守出国管控相关措施。另外一案则是一名高中男生从希腊返台1个多礼拜后确诊，已经达到班级停课标准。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16日表示，行政院决定高中以下师生全面停止出国，到本学期上课日为止。台大公共卫生学院院长詹长全受访时指出，在全球大流行的时代，每个国家都有社区感染的程度。第一波流行很清楚，只有武汉、湖北或整个中国，台湾可以做边境的管控、旅游警示。但是目前全世界已经有100多个国家全球大流行时，这件事情当然可以做，但是比起之前意义已经不大。如此啦，不一定叫做境外移入啦。我说在一个全球大流行的时候，每一个国家的社区里面都有可能传播嘛，所以我们真的没办法那么清楚说它是在哪一个地方。有国外流失跟是不是境外移入，这个是两回事了。无独有偶，中国大陆国家卫健委的疫情通报指出，截至3月15日24时为止，全中国新增确诊病例为16例，其中境外输入12例，境内新增4例都集中在武汉市，也就是境外输入病例比本土病例高。但目前中国以外的确诊以及死亡人数都已经超越中国。台大公共学院副院长陈秀熙指出，这就代表中国大陆病毒已经传播到全世界其他国家去。在武汉发生新冠肺炎之后，在封城之前的游客或国外回到自己国家的人造成了感染。现在这支病毒又找到非常高的传播地区，分别在欧洲跟美洲散播。在下一波各位看到就很可能在非洲或者是其他的地区啊，中东已经看到伊朗和其他地区会再造成下一波的大感染。所以它这个为什么是全世界大流行，就是它一波一波的传染，就跟武汉肺炎的这个传染非常的接近。从中国官方所公布的数据，陈秀熙不认为中国的疫情高峰期已过。他说，中国是非常危险的大流行波已经过了，可是会不会再造成另一个危险波的高峰，潜在危险性仍然存在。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黄春梅台北报道。台湾整体疫情和各国比较相对缓和，近日出现的病例多是境外输入。截止到3月16号，台湾新冠肺炎确诊67人，死亡1人，境外输入的病例数目超过了本土的病例。按全球确诊人数由多到少排名，台湾排在第53名。请听本台记者陈美华发自台北的报道。台湾的防疫工作受到多家外国媒体的赞扬，台湾人怎么看？来听几位民众对于政府防疫的看法。你觉得政府到目前为止，你觉得做得怎么样？我觉得蛮好的啊，确诊人数很少啊，就跟别的国家比起来，觉得台湾相对稳定跟安全。你觉得现在台湾的疫情的资讯还算透明公开吗？我觉得相对很多国家来说，透明公开的程度我觉得是蛮先进的。台湾经历过非典的教训，警觉性高，对新冠肺炎做出超前部署。2019年12月31日，武汉卫健委当时说，没有明显人传人和医护感染，台湾已经针对武汉入境台湾的航班登机检疫。率领台湾防疫工作的最高指挥官，卫生福利部部长陈时中说，我们的行动启动的比较快，比较早，像我们在12月31号就开始做登机检疫，1月2号我们就启动我们的应变中心。
12月31日，疾管署首度开记者会谈武汉肺炎。1月3日起，疾管署每天召开疫情通报记者会，这比世界卫生组织1月6号才首度针对武汉肺炎发布新闻来得早。而且1月初，台湾总统大选的选战打得火热，全民的注意力都在选战，但行政部门没有松懈。台湾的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接受自由亚洲电台的采访时说，面对疾病还是要谦虚啦，因为这个是一个新型传染病，那所以我们就要戒慎恐惧，然后先期部署，从原来的境外主角建立一个好的一个追踪制度，防止疾病进入社区。1月15日，台湾将武汉肺炎列为第五类法定传染病，要求医院及时通报，以便追踪亲密接触者。若没有遵守隔离规定或散播不实消息，都有罚则。台湾在还没有出现确诊病例时就列为法定传染病，这个政策也比各国都早。1月20日，台湾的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成立。1月21日，台湾出现首例确诊。1月22日，蔡英文总统举行国安高层会议。1月23日小年夜，武汉封城，台湾防疫由三级提升至二级，扩大边境管制，禁止武汉人来台。26日，全面禁止湖北人来台，湖北以外的大陆人来台要隔离14天，并且暂缓陆生和陆客来台。这相当于全面禁止大陆人入境的措施，比日本、韩国都早。在阻绝病毒的同时，政府也紧急应变口罩荒。台湾的行政院长苏贞昌在1月24日决定暂停出口 N95 以及一般医疗和外科口罩。苏贞昌说，我们的生产的口罩暂停出口。1月31日，政府征用台湾全部口罩工厂的一般医疗口罩以及外科手术口罩。2月6日实施口罩实名制，民众必须拿健保卡到药局，从最初七天限制购买两片，后来放宽到三片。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陈美华台北报道。新冠疫情日益加剧之际，加拿大联邦政府星期一宣布关闭国境，除了加拿大公民和直系亲属以及少数例外者外，一律不得进入加拿大。请听本台特约记者柳飞的报道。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宣布从18号起关闭加拿大边境。We will be denying entry to Canada to people who are not Canadian citizens or permanent residents.加拿大拒绝外国人入境，只允许加拿大公民和其直系亲属以及永久居民入境，但外交官、机组人员以及美国公民例外。若出现新冠状病毒症状的任何人都将无法进入加拿大。特鲁多还宣布其他航班限制，18号起只有四个机场允许接收国际航班。 Only four Canadian airports will be accepting international flights. Toronto PearsonMontreal Trudeau, Vancouver International Airport, and Calgary International Airport. 只有多伦多、温哥华、蒙特利尔和卡加利等四个机场可允许国际航班起降，进行专门的强化检查。但从美国、墨西哥和加勒比海来的航班暂时不受影响。此外，所有的商务经贸航班不受影响，以便正常运送货物，确保商业活动顺利进行。特鲁多呼吁在海外的加拿大人尽快回到加拿大，政府会提供最多的支持。如果刚回到加拿大者，一定要自我隔离14天。他称现在是特殊情况，所以采取特殊措施，希望所有加拿大人尽量待在家中，减少不必要的外出活动。记者质疑美国的疫情也越来越严重，为何仍允许美国公民入境呢？特鲁多称，政府会视实际需要采取更多的步骤，如有需要关闭加美边境，会再做通知。此外，加拿大股市和美国股市同步重挫，导致原本萎缩的经济雪上加霜。特鲁多称，政府已推出一些刺激经济措施，会有更多的政策陆续出炉。截至16号中午，加拿大已有近400人染病，
死亡四人。加拿大首席卫生官谭咏诗已不再描述此病毒疫情在加拿大是低风险，而是敦促每个人动起来，正视疫情扩散的问题。A window to flatten the curve of the epidemic is narrow. We all need to act now. COVID-19 is a serious public health threat.缓和疫情扩散的机会窗口正在缩窄中，大家现在就要采取行动，每个人要有积极作为，避免病毒扩散，特别是对年长者、免疫系统差者要特别留意，保护他们的安全。谭咏诗的呼吁获得各级政府配合支持，联邦政府已宣布250人以上的活动取消。加拿大华人主要聚居的几个省，例如安大略省、卑诗省、魁北克省和阿尔伯达省，已逐渐开始进入自主性的封城歇息状态。除了省议会宣布休会外，这些省宣布包括图书馆、社区中心等公共设施暂停歇业。正值春假的中小学会延长停课时间，主要大学已经停止校内上课，所有课程改为网络授课。还有一些人潮较多的购物商场、娱乐中心或大型连锁商店，则采行暂停或减少营业时间。例如电影院、赌场、博物馆等都关门歇业了。有的商店则改变运营模式，例如星巴克等一些连锁餐饮业均禁止内食，一律采行外带。自由亚洲电台记者柳飞温哥华报道。新冠肺炎疫情使得欧洲各国纷纷关闭边界，连欧盟火车头之一的德国都在16号宣布关闭边界。欧盟开放边境的所谓申根条约遭到重大的考验。请听本台特约记者蔡玲发自巴黎的报道。武汉肺炎疫情不止重创欧洲经济，也重创了欧洲联盟数十年建设所达成的边境开放协议。为了自保，欧洲多国纷纷关闭边界，就连欧盟火车头之一的德国也宣布关闭边境。德国内政部长泽霍费尔15号晚上宣布，德国将于16号上午8点起暂时关闭与法国、奥地利、卢森堡、瑞士、丹麦五国的边境。泽霍费尔表示，如果没有正当理由，将不被获准入境。他说，疫情相当严峻，必须采取一切措施，遏止和延缓疫情的传播。不过，与关闭边境的严格意义不太一样，货运车辆以及往返边境并持有通行证的上班族不受限制，德国公民原则上也可随时入境。目前已经有一些欧盟国家实施了出入境管制，丹麦、波兰、捷克和奥地利都宣布了管制。德国单方面宣布关闭德法边境后，法国总统马克龙今天公开表达不满，谴责没有协调甚至没有通报，德国就单方面启动对法国的封关。作为回应，法国也宣布将加强边境检查。马克龙16号与德国总理默克尔、欧洲联盟理事会主席米歇尔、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共同开会，讨论协同采取应对疫情的政策，包括边境封关的协调。马克龙要求欧盟尽快采取协调措施，更为严格、更为迅速、更为有效的防疫政策。冯德莱恩15号指出，欧盟各国祭出边境检查措施已经开始危及供应链，增加物资短缺风险。他举超市中有些商品已经出现供货紧张问题，因为大批货车在各国边境受到拦截，无法及时送货。如果不立即采取相应措施，有些商品将面临供应紧张，面对当前危机，维持欧盟内部市场的正常运作至关重要。他因此也宣布对口罩和其他医疗防护器具实施出口限制，设法让欧盟境内供应无虞。他说， This is why we adopted today an export authorization. 我们今天采取防护设备出口授权计划，意味着这类医疗物品只能在欧盟各国政府明确授权下出口到非欧盟国家，这是正确的行动，因为我们的医疗系统需要那些设备。限制措施适用于一系列的设备，包括口罩、护目镜、防护面镜、面罩以及口鼻护具和防护衣。这项规定也将适用于英国，
因为英国仍处于脱离欧盟后的过渡期，将持续获得其他欧盟国家出口的设备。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蔡琳巴黎报道。美国在台协会 AIT 15号指出，他们将加强与台湾共同对抗武汉冠状病毒。 AIT 在这篇帖子的中英文版都是使用了武汉冠状病毒，而不是世卫组织定名的 COVID-19 或中国政府下令改称的新型冠状病毒。请听记者夏小华发自台北的报道。美国在台协会15号在脸书发布，美国在台协会将加强与台湾卫生福利部的协调与合作，共同对抗武汉冠状病毒。台湾在预防传染病的方面拥有丰富的经验，而且在管控武汉冠状病毒的成效也是有目共睹。美国和台湾将分享最佳做法，双方也将努力合作研发疫苗和相关药物。台湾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卫福部部长陈时中表示，美国是可以信任的伙伴，而且医药是美国的强项，台湾也积极寻求与美国的合作。总统府发言人丁允恭16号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也表示支持。我们也乐见台美在深厚的友谊基础上，各个面向都能持续深化合作，尤其在武汉肺炎威胁全球的时候，台湾也愿意贡献己力，然后协同国际社会来成功的遏止疫情。外交部发言人欧江安表示，我们深知在国际疫情仍然快速扩散的时候，我们还要采取更有效的作为。我们要跟国际社会加紧合作，研发跟生产疫苗或者是药物等等防疫的工作，我们会携手来对抗武汉肺炎。前台湾卫生署署长杨志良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表示，美台合作研发疫苗本来就是好事，世界卫生组织的秘书长谭德赛更应该做这种整合各国力量的事。杨志良说，目前台湾有几个公司以及国家卫生研究院、中央研究院在疫苗研究和快筛上都有一些进展。杨志良说，那可能这个跟谈合作可能会更快，因为美国现在疫情一塌糊涂啊，美国太轻忽了，那现在又太紧张了。杨志良提到，他两周前就预言欧洲之后美国会非常严重，而美国毫无准备，没有口罩，没有防护衣，这些低端的医疗耗材 90% 以上在中国生产。美国工业能力虽然很强，但是要重启工厂要花很多的时间。全球化就是这样，产业链断了就有很大的问题。事实上，美国早在1月31号就宣布国家进入公共卫生紧急状态，并对中国发布旅游禁令，如今却失守。杨志良认为，那他断然是为了修理中国嘛，修理中共嘛，结果他现在被自己变成乱成一团。川普根本就原来根本就不理 CDC 的建议，中国现在怕的是美国传回去，对不对？那很多的这个防疫物资都是中国生产，是第一大国。所以现在美国就悄悄地把很多从中国进口的关税悄悄地降低了。杨志良提到，美国的 CDC 很强，以前发展殖民地的国家，例如像英国、法国和日本，他们是温带国家，为了南进去殖民热带国家，都设有热带医学研究所。以前最好的热带医学研究所在伦敦、在巴黎和在台北，台大的公卫所前身就是日本人所设立的。所以他们的施政都要依照传染病的专家建议去做，可是特朗普却不管 CDC， 所以有一两个月的时间防疫作为是空白的。杨志良认为，还有跟台湾的更进一步的合作是对美国有利的，而且又可以围堵中国嘛，但他又现在又不可能承认台湾为一个独立的国家，他做不到，跟中国也不能完全闹翻。AIT 这一则讯息一天就引来3000多人按赞，近200则的留言。不少网友都注意到 AIT 使用的是武汉冠状病毒，网友纷纷留言说，的确需要证明，不然某泱泱大国现在可是拼命的甩锅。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夏小华台北报道。听众朋友，接下来我们再关注几条其他方面的消息。路透社星期一引述内部消息人士说，中国人大政协两会将在四月底五月初召开，原本三月初计划召开的两会因为冠状病毒席卷全中国而被迫推迟。在随后的几个星期里，超过8万人被确诊，3200多人死亡，疫情沉重打击了中国的经济。
这位不具名的消息人士对路透社说，随着疫情在全球扩散以及在中国的缓解，今年的两会有诸多未知数，除了讨论香港反送中抗议，也会讨论中国经济所面临的问题。秘鲁作家、诺贝尔奖得主尤萨日前撰文批评中国不民主的政治体制导致冠状病毒席卷全球，让人们活在一个中世纪一样的瘟疫恐慌中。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星期一回应说，有关言论极端的不负责任，中方表示坚决反对。新冠病毒的阴影在香港挥之不去，但这并不妨碍北京方面的政治动向。据香港媒体报道说，亲北京的建制派立法会议员何君饶牵头成立的二三同盟以基本法23条立法为诉求，星期天开始在全港各区设街站，收集签名造势，并以口罩作为招来，排队的人一手签名一手拿口罩。何君尧说，网上签署23条立法的活动20天内收到了上百万个网上签名。位于美国首都华盛顿的美国智库未来今日研究所日前发布年度报告，称中国正在建造一个以技术为核心要素的新的世界秩序。各位听众，这次的亚太报道播送完了，谢谢您的收听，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Listening to Radio Free Asia.